好的，下面来说一说，在上周最美和声的舞台上呢，昔日的乖乖虎和羽泉呢是组成了新老虎队哈。在这个后台呢，我们也是独家采访到了乖乖虎苏有朋，他是给羽凡和海泉呢冠以了某某虎的称号。哇，听完之后真的是虎虎生威啊！让那天空听得见，让那凡人看得见，谁也擦不掉我们许下的诺言。听的是20年以来完全不变的。怎么回事？怎么可能？我们的新老虎队为我们带来的爱，好听不好听？好久不见，好久不见，大帅哥！我怎么听说你想碰我啊？没有啊，因为你长得太帅了，除了留点胡子以外，跟以前没什么区别。当年的小虎队有霹雳虎吴奇隆、小帅虎陈志鹏、乖乖虎苏有朋。在乖乖虎眼中，新老虎队中的羽泉又属于什么虎呢？海泉应该就阳光虎吧，我觉得总是让我觉得他很正能量、很温暖。对啊，我觉得他摇滚虎，就特别有力，特别男人。小虎队的经典歌曲《爱》对着新老虎队唱出了别样的味道。除了经典歌曲，当年小虎队唱歌时标志性的舞蹈动作也成了观众心目中不可磨灭的记忆。当晚几位导师就集体学习起了小虎队的经典动作，不过这几位导师学起来怎么有点像是做广播体操呢？刚才的动作是这样啊，这样啊，对对对，一开始那个准备的时候是这样，呵呵，然后当当当当当，大家步调要一致啊。第三下怎么当来的？第三下怎么当？当一二。